而看电视当然要缴电费，不过呢，台电向民营电厂买电的价格太贵，遭到批评。台电董事长洪仲求就说呢，现在有六家电厂已经同意降价，另外的三家拒绝降价的电厂呢，也正在协商。如果能够顺利降低采购的价格，这台电一年可以省下12亿的购电成本。经济部长施彦祥和台电董事长黄仲求上午到立法院国民党团向政策会执行长林鸿池说明台电向民营电厂的购电进度。由于目前有三家电厂不同意降价，外传台电将会提告，不过黄仲求予以否认。我们这个谈都还没有谈到一个阶段，不去想这些事情了、那几家都是大部分是烧煤的为主，比如麦寮是烧煤的嘛，那北煤本来台电采购的价格就比较低，比台电的售电怎么样还要低，但天然气是很贵的，比台电的售价怎么样还要高，所以谈的方式不太一样。强调都还在谈判阶段，其中拒绝调降价格的电厂是采取燃煤发电，成本比售电价格还低，所以协商方式有所不同。如果达成协议，一年下来可替台电节省12亿元的购电成本。两家是这个燃煤，燃煤是等于是台塑跟台泥啊，那么这两家因为是第一阶段开放，而且是燃煤，所以它的这个策略比较不好谈，而且我们需要花一点时间。台电营运绩效不佳，购电成本过高，被外界质疑。如今想要降低成本，与民营电厂的谈判策略，可能还要下点功夫。UDN TV 综合报道。